我和你妈同时掉水里，你先救谁？哎，大姨妈果然会看男朋友不顺眼。横竖都是死，不如装死。装聋作哑，三秒后我的手就会落在你的脸上。宝贝儿，其实我打游戏就是为了让手机发热，然后给你暖暖肚子。聪明的男人都是从根源解决问题。这话怎么又牵强又合理？今天是特殊事情，所有的要求我都会满足。感动吧？我想喝冰可乐，不为难你一下都对不起你吹的牛。红糖香茶冰可乐，哎，既满足了他又不会让他肚子疼，我真是个天才。前女友教的不错呀，看来你对我的爱都是复制粘贴。来吧，快喝吧，小姐。又动手，这次不道歉我绝不和好。我们睡午觉吧，给你台阶，你下不下？好呀，宝宝。怎么说来着？大丈夫能屈能伸。午安。啊，幸福来得好突然。哎呀，幸福走的也好突然。2 hours later。美美的睡了2个小时，麻了，麻了2小时。你看这个，他不是应该很虚弱吗？宝贝，你不会困了吧？他不会不想陪我看电视吧？怎么会呢？对，是我就是困，但我不敢说。看你眉头紧锁，要不还是放松一下吧。他决定不再折磨我了。怎么样，放松吧？最新版科技与狠活 YYPS， 毁灭吧，世界。